刘老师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客服中心的实习生，我叫王新元，今天第1天上班，请老师多多指教。非常好啊！我们最近客服中心啊，好缺人。可是老师，我想当的是空姐。要做好一个空姐啊，首先就要做好地勤，尤其是我们客服服务中心，你知道吧？你的第一关就是安慰那些被航班延误耽误的不耐烦的乘客，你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那老师就来试一下。现在呢，老师就是一个，哎呀，被航班延误的，哎呦不行的乘客，你来安慰一下老师，好不好啊？好。那我来了啊！哪里搞事情啊？对不对啊？老师，你这就开始了是吗？哎，说来就来了。这位乘客，你不要叫我乘客，我谢谢你一家门了啊！我连飞机都没有坐上，我没有资格做你的乘客。这位先生是这样的，你看啊，你完全就被乘客给带走了。你要坚持称呼他是乘客，听到没有？不准叫我乘客！这位乘客先生，您要相信你的飞机一定可以飞上天的，坚信。非常好啊，一点就透，特别有悟性。但是飞行啊是一件很缥缈的事情，这个时间根本就说不好。但是不要怕，你看我们有那个，就是传说中的延误礼品柜，你快速的浏览一下，好吧？到时候呢，你就根据乘客不同的等待时间、怒气值和他的个人特征来随机应变，好吧？好，那我又来了啊！叫你们领导过来！这位乘客，你上护照，你上护照。这是我们的烧鸭烧皮饭，非常好，吃人的嘴软。烧鸭饭你就把我打发了啊！你看他的语气是不是明显软下来了？现在假装他呼啦的吃完了啊！好，我都吃了2盒了啊，还不给？你过来，以后能发1盒，尽量不要发2盒，我们经费有限，好吧？好。免这烧鸭饭也不咋的啊！拿去。乘客，你别太紧张啊。乘客，你吃饱了，肯定困了吧？这是我们的薰衣草眼罩，非常好啊！蒙蔽他的双眼。现在假装他一觉一虚睡醒了啊！我都睡了3个小时了啊，还不逼啊？你是不是玩我？这位乘客，你别哭呀，你别哭，水分都要流失了。水分流失了，来泡个脚吧。非常好啊！麻痹他的全身。我女儿都40岁了啊，结个婚，你说我要不要回去？要，你看，你真心对别人好，别人也会对你掏心窝子，是不是？但是飞行这个事情真的是很难说的，等几个小时还好，等1个晚上。我来了啊！好。你给我过来！乘客叫你过来，你就要过来。你给我过来！你们这个飞机到底是飞不飞了啊？你怎么打人啊，老师？你说啊，他等了整整1个晚上，气不气？气。要不要撒？要。我打的就是你呀！老师，那我怎么办？不要怕，来。你是老师本人吗？现在？老师当然是老师了，你来。这个时候呀，你就要给他们看这个。你看啊，这是一家4口，坐在飞机上，开开心心的，几10条大蟒蛇出来把他们都给吞了。
师，这什么呀？这就是当时轰动全美的恐怖片《死亡航班》。老师，我心脏不好，我看不了这个。那换一个，换一个。这是祖孙三代，哎，坐在飞机上，开开心心的，砰的一下，几十条僵尸出来，把他们都给吞了。老师，这又是什么呀？这是《死亡航班2》。为了增强这个惨烈的效果啊，老师还真人配音了一些尖叫。司机的目的就是彻底让乘客对飞行这件事情失去欲望。还想不想做空姐了呀？老师，我不做空姐了，我在地上好好待着。太好了，很有温馨啊！那老师就来和你演示一下《死亡航班3》吧。